这是先师给我们的考验。师傅，我觉得再不走就走不了了。走啊！不见了！哪去了？快拆！还是这位仙师拜师。哎，仙师，等等我！在那儿，仙师。哎呀，仙师就是仙师，这么快就将妖怪击退了。哎，师傅，妖怪好像跑了。哎，仙师心法高深，早晚能将他擒住。仙，仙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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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仙人也能晕倒。怎么是好妖护？没事啊。没人。修大哥，我来，你去帮我拿2块夹板。我的腿。这里吗？是。忍一下。在哪？别动，修大哥，修大哥，等我一下。好。哎呀！大夫，大夫，救命啊！快！怎么了？晕倒了。宋公子，里面腾个地方，快进去。哪儿？去哪儿呢？快！国师，宝清公主身负重伤，内丹被毁，危在旦夕。宋公子，宋公子，你醒了。锅里热了粥，
我去给你端过来。我睡了多久？3天了，你一直都昏睡不醒。孙大夫也不知你到底是受了什么伤。那妖兽可有再回来？那位朱自在修士说你是去除妖，被妖兽所伤。你也太莽撞了，就算会些拳脚功夫，又哪里是妖怪的对手啊？你贸然跑过去，又哪有不受伤的道理？能捡回一条命，也算是造化了。这3日，你一直在这儿。我总不能不管你吧？你总算是醒了，不然我都不知该如何回去同宋伯伯交代。你只是求一个交代吗？还是你有点点关心我？莫，仙师，仙师醒了吗？弟子来看你来了。朱修士来了，我去开门。进来吧。仙师，您的身体无恙了吧？你是何人？仙师，弟子朱自在，是清风观第38代传人。弟子平生夙愿，就是要斩妖除邪，求得大道，造福人间百姓。但弟子8岁上山，就在灵山上修行，修习了整整30年。啥也没学着。此次遇到仙师，乃是弟子的造化。弟子诚恳，仙师收弟子为徒。师公，你起来。仙师若不答应弟子，弟子就跪死在这里。宋公子，朱修士是你的救命恩人。哎，姑娘不要这么说。其实凭仙师的功力，即使没有我们俩救助的话，仙师也可以自己醒过来。是真的，若不是他们救了你，你早就被妖怪给吃了。朱修士，你快起来，起来吧。仙师，你们起来吧。弟子拜见师父。多谢师公。快给师公换热水啊！起手。你们先出去。你先出去。哦，出去。哦，您有事叫我。你干嘛这么凶啊？我没收过徒弟。没收过，就正好收一个嘛。朱修士人很好的，他不但救了你，这几日还日日都来看望你。你不就会些拳脚功夫，教教他们，又何妨？青瑶，哎，小姐，你上去把人参夹进去吧。啊，是。你就一句话，到底帮还是不帮？你少装算了，你自己心里明白，这帮我就是帮你自己啊。你明明喜欢云峰，难不成你还要眼巴巴的看着他娶我呀？我，青瑶，你就帮帮我嘛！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哎，
你骗得了别人，骗不了我。青阳，哎，是，这些年眼瞎看上你的神仙也有不少，凡是胡搅蛮缠来你面前卖好的，有哪个有好下场啊？怎么，云峰就不一样吗？还说不喜欢他？哎呀，你既然喜欢他，就去同我父亲说嘛，他向来最听你的话了。你只要一说，他一定会去天君那儿拒掉这门婚事的。你既然自己不喜欢他，就自己去跟你爹说，找我干嘛？你，好，好，你就尽管装模作样。若我真要是嫁给了他，我看你哭还是不哭？哇，好大的雷声啊！这是大凶之兆啊！好响的雷鸣，是天尊山的方向。真君，莫非是天尊的修为又有了精进，天劫降下？天尊山一脉有了新的传承。云峰上神，你收徒了？我没有啊。莫非是天尊收徒了？不可能啊！我师尊最近为了躲着我都闭关了，他没有时间去收徒弟。莫非师兄？竹自在，包所住，何方神圣啊？那妖兽逃了，只怕还会作乱，须得回天宫一趟。师傅早，师公早。没了，师傅，师公没了。哎呀，师傅真是得道高人呐！啊，仙法高深，说没就没啊！师傅，你说师公是仙人吗？就算不是仙人，那也一定是那个名山大观的得道高人。反正咱们清风观就没有这样的修为。我看像是太医观的。我觉得是岳阳观。太医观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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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陶物袭击凡间的百姓。是。当年陶物作乱，白帝将之封印在西方的琼桑树下，距今已有10余万年。为何现在又能够破镜而出，而且还施至至此，侵扰凡间呢？恐怕与魔君苏醒有关。战神，你这凶兽作怪，既然遇到了战神，你将他擒下便是。此等小事，何须向天君禀告？陶物是小事，但此事现在不知道是特例还是普遍常态。如今天地间魔气四溢，连妖兽都受到了影响，难以自制，袭扰凡间。若此事真的与魔君苏醒有关，那将会是一场大灾，需早做提防。秋晨说得对，白山，臣在。令开阳、韩章二人率战部天将查明此事。若妖兽真有异动，需及早的控制防备，切勿再贻害苍生。是。九晨，你最近的身体如何呀？一切都好，谢天君记挂。
听说你收了个徒弟。你在天宫这么多年，从未收过徒儿，如今为何动了收徒之心啊？机缘巧合罢了。真神，当年连西海水郡的长孙、青丘的小皇子，还有海国焦皇的嫡出皇子，这样的身份都没能拜进战神的门下。看来今日战神真是遇到惊天伟地的修炼奇才了，哈哈，可喜可贺。九臣，有空的时候带来天宫给本君看看。天尊山一脉有了传承，这对于天族来说是件好事。本君不会吝啬，定会给你的徒儿一份厚礼。多谢天君。他凡夫俗子一个，当不起天君的厚爱。哎，战神收的弟子怎么可能是凡夫俗子呢？收都收了，带来看看。啊，本座与天君也不会抢你的。听说了吗？神尊收徒弟了。神尊就是偏心，他要收也应该收我，我跟了他多少年？就你，想当年海皇亲自登门拜访，想让他儿子拜神尊为师，神尊都没答应。这同样是鱼，你面子比海皇大？本座把你们喊过来是帮本座想办法，来了半天了，你们说什么呢？司命，啊，平时你主意多，你先说。我说，天君谕令已下，昭告四海。这婚期都定了，小仙能有什么办法呢？按你这么说，本座只能认命了。要不然，你就受点委屈。那本座现在让你娶13，你愿意吗？哎，我愿意啊。我没问你。不，这个，等一下啊，让小仙再想一想。哎，有了，说。上神不如先回天尊山闭关，闭上他个几万年，等风波过了再说。你以为本座没想到啊？本座在见你们之前，刚从天尊山上下来，我还没闭关呢，师尊他老人家已经闭关了，我都没见着他面儿。要我说，上神不妨常跪天宫大殿，恳求天君收回成命。若天君一意孤行，上神不妨一头撞死在大殿门前，以示抵死不从的决心。你说的是真的？你们可以当真的听。苦肉计，权宜之策。这个，重要的是上神抵死不从的决绝态度。本座乃是上神，你确定我去撞断天宫的玉柱，能撞得死本座吗？不试试怎么知道？你给我出去！小仙这就出去。上神。哎，这好像是我的宫殿。这玉离仙子哪里不好了？指婚给上神，上神像吃了多大亏似的。我倒是觉得玉离仙子聪明温柔，大方又可爱，好得很。好，你怎么不娶啊？我倒是想啊，可人家不是看不上我吗？哦，照你这么讲啊，他看上本座是本座莫大的荣幸了。那仙君到。见过云峰上神。百善仙君找我可是有事啊？再次遇上上神实属巧合。小仙是奉了天君之命来找开阳跟韩章2位将军的。开阳、韩章听命。在。奉天君之命，命你2位即刻下凡，查探陶物寿侵扰百姓之事是否与魔君有关。谨遵天君谕令。我去！凡间生异象，实乃是大事，让他们2个人去没什么用。本座亲自出马。
哎呀，这个天君特别嘱咐过，让云峰上神不得离开天宫半步，直至跟玉离仙子完成大婚啊！二位将军，速去速回，天君还等着回信儿呢。是。宋公子，修大哥走了，他给我留了封信，说他家中有事要赶回去。走就走吧，萍水相逢，也无需特别挂念。他还给我留了盆花，让我替他照料着。这封信也是几日前留下的，这几日我一直忙着照顾你，都没留意。他应该还会回来吧？你舍不得他走？也不是，他要我替他养花，既是替他养着，估计就会回来吧。通常这种有头无尾的缘分，都是孽缘。走，我们去买菜吧。我多期待我做儿郎能看到这一切。拜见义父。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启丰大阵已经准备就绪，就等义父你一声令下。好，傅陵渊开启之日，就是魔君一统6界之时。安主，大阵出城，魔气四溢，已有不少妖兽躁动不安，已经惊动了天界。驻守幽都山的袁同已多次探查幽都山，属下担心。担心什么？只待血月之日来临，一切便是尘埃落定。那个小丫头处理掉了吗？处理掉了。好，那你俩就加紧寻找景修吧。虽然他已经是个废人，但是得斩草除根。是。大白天的你就喝上了，吓死我了！哎呦，师兄，哎，喝酒还挑什么时辰啊？倒是师兄你，天宫有这么多仙家洞府，你就这么神魂离体、大摇大摆的进来了，你不怕别人碰见你，把你当孤魂野鬼给抓了？我有事让你去办。就知道没事你是不会回来的。什么事？那日让你去天息宫查看，确定没有什么异常吗？确定。国师锦修呢？我与你说过呀，师兄。山林国主说景修国师犯了过错，被关入了禁狱。当时我记得挺清楚的。灵月国主神色不悦，还怪我等过问山灵族的正事。既在禁狱，为何他会出现在凡间？啊，灵犀身边那个男人是景修国师。灵月国主言行不实，怕是有所隐瞒。山林族可能真的出了祸事，否则锦修堂堂一族国师，何至于久留凡间？这件事是挺奇怪的。宋公子，
宋公子，你在吗？宋公子，我进来了。你在屋子里啊？你今日可好些了？宋公子，宋公子，宋公子，你怎么了？宋公子，锦绣在凡间待了这么长时间，听灵犀说，他刚到的时候身受重伤，眼睛也瞎了。以他的法力，不至于伤成这样。怕是山灵族真的出了什么大事。我天族与山灵族现在关系紧张，而且灵月国主明确表示不让我们插手此事，天君也不愿多生事端。如若此时我再进入山灵族查探的话，只怕会引来更多的争端。所以此事，你我都不方便出面。你让韩章去寻些下界小仙，到山灵族中暗中探查。这要只是锦绣与灵月相争也就罢了，要是魔族从中作梗，那就不是山灵族一族的事了。是。哎，师兄，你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我有一件重要的事情想跟你商量。说。我上次跟你说过的，我的婚事真的很急，10万火急，比那个锦绣国师瞎了眼的锦绣国师还要急。师兄，你也知道，我婚期将至，天君不肯见我，我心早有所属，是万万不能改弦易张的。别人要是遇见这样的事情，家里还有长辈可以出面做主，但是我自幼便失了双亲，只有你和师尊呢。师兄，我思来想去，就只有你能帮我。宋公子，宋公子，你怎么了？师兄不管。宋公子，师兄，我就只能靠你了，师兄。师兄，我话还没说完呢，师兄。这可怎么是好？这看样子也不像是生病了，难道是被什么妖物上了身？不行，我去找大夫。你醒了？怎么了吗？我刚才叫你，你怎么都不醒？睡得比较沉。睡觉？啊。坐着睡啊？啊，这是一种比较高深的休息养生方式。你找我什么事？我在家已经3日了，我今日来看看你好些了没。若你好些了，我就去上工了。那，你好些了吗？那便好，那我去药铺了。锅里有饭，你要是饿了就自己热一下。好。你好好休息。他虽弱小，但却善良，更爱帮助比他还弱小的人。你怎么了？怎么咳得这么厉害啊？可能是那天伤到了内脏，这个应该我就说吧，药还是得继续吃。你坐下，你等着，我去煎药啊。
在做什么？找东西。找什么？尺子，你的衣服破了，位置不好补，我想给你再做一件。量尺寸吗？哪儿去了？谈情说爱不是坐而论道，别摆架子。总之8个字：胆大心细，嘴甜皮厚。不用尺子也可以量。怎么量？这样量吧。不行，不可以。你不是得做衣服吗？就这样量。宋公子，我量好了，你放开我。只量腰围，不量臂长吗？没事，我有数。那怎么行？这衣服做短了一截，能穿吗？量吧。百姓家夫妻便是如此，丈夫耕作，妻子织布。量好了。鸡爪。记性那么差怎么行啊？再量一次。你戏耍我。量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云峰拜见天君。请起。天君，云峰有重要的事情，想要向你请个旨意。本君当然知道你找本君何事。我告诉你，你和玉离的婚事已定，想要悔婚，门儿都没有。天君，我早就心有所属，是不会从了玉离的。您老人家这么乱点鸳鸯谱，会害死我的。云峰啊，你用这个借口已经诓骗过本君，你以为本君还会上你的当吗？不是这样的。启禀天君，上神，下界传来消息，说陶武寿狂性大发，于大越国内现身，摧毁数座村庄之后，现已逃往幽都山了。幽都山，现今是袁同上仙在幽都山镇守。云峰请命前往幽都山捉拿陶武，
我天宫的云峰上神，你何时变得如此勤勉了？自然是天君教导有方啊！对对对，全靠天君教导有方。云峰深感以前疏于政务，过于顽皮，懊恼不已，还请天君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为天君分忧啊！云峰啊，你是真心想为本君分忧，还是想顺道得点什么恩旨啊？自然是为了给天君分忧啊！当然了，如果云峰差事办得妥当，天君想要赐个恩典，给点赏赐，云峰也是不会拒绝的。行了行了，云峰啊，你下去看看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百善，你陪云峰走一趟。是。去吧。青瑶玉冠，你们知道我们这次是要对付什么吗？桃物兽。知道对付桃物兽要注意什么吗？请上神明示。这个桃物兽啊，油盐不进，而且听不懂好赖话。外形呢，酷似一只老虎，但是却长了一张人的脸。性格异常的残暴，尾长8尺，而且还生有一对非常巨大的獠牙。云峰上神，云峰上神，话还没说完呢。总之呢，你们记住刚刚本座所说的，桃物兽太过凶残，交给本座就可以。你们保住自己的小命，明白吗？明白。青瑶玉冠，哎，你回来啦？师姐找我有事吗？哦，也没什么事儿。啊，对了，我一会儿呢要去送送我的准夫君云峰上神。听说他被天君派到了幽都山去降魔。这幽都山哪有什么魔物啊？这肯定是魔君。哎，你说这当年战神封印魔君的时候，都险些丧了性命。这云峰他就那2下子。哎呀，我这还没有嫁过去呢，难道我就要当寡妇了吗？哎，总是情分一场，还是去送一送吧。不跟你说了，我要去送我的夫君了，省得以后见不着他喽。总之呢，你们记住刚刚本座所说的，桃物兽太过凶残，交给本座就可以。你们保住自己的小命，明白吗？拜见云峰上神，百善仙君。桃物兽在哪儿？就在峡谷之中，具体位置末将不知。你身为幽都山守将，桃物兽逃到你这儿，你连它的位置都不知道？云峰上神言重了。幽都山是魔君的封禁之地，终日被魔气笼罩。虽说末将是幽都山一名守将，
实则不过是个探子。若是以末将的法力时常出入幽都山，就算是有醒神丹凝神固元，恐怕也会失了心智，走火入魔。你瞥的倒是干净。白善，你留下，本座一人前去即可。白善仙君，里面请。将军，我们不用跟进去协助上神除妖吗？他堂堂一个上神，对付一只妖兽，用得着我们吗？三杯两盏，树影上心头，泪清风上喉。三言两语将时光倒流，一瞬间看透。一场欢喜一场空，可念不可求，满心无人懂，爱不知可否。忘了留恋的时候，最不能回头。扑空的双手，无人回首，软语又还手。若情的是情的猜测，人死当是否？一朝不舍，一生难得，为你忘记我。知心遇见始终的相投，痴迷了太久。我用这一走翻开心口，真实的血肉。多少次对镜相拥，转眼又惺忪，将如期的